好，最新消息我们要来看到的是网红馆长陈之翰在今天下午来到了北检的外头，要来声援柯文哲。在现场最新交给萧涵。好的，我们现在持续守候在台北地检署的外头，可以看到，因为现在这消息是8点的时候会有羁押庭，而随着羁押庭时间越来越近，可以看到外头的小草聚集人数也越来越多了。而且就在刚刚稍早的时候，3点半，网红馆长陈之翰来到了现场，他向很多的小草来现场喊话。我们立刻来听听他当时怎么说。如果今天任何说你徒弟，我就要压你。你说为什么要压我？因为我怕你出去之后灭证呢。那这个东西是不是很虚幻的？啊，讲难听一点，我要压你就压你嘛，大家说对不对？今天晚上的走势肯定是这样，但是我希望老天保佑啊！哦，民进党的人弄要功劳的走踢的款，我叫马来公发光啊，要进店啊，人的走踢的款，你今天弄他，势必柯文哲最后还是会交保出来。哦，你要歼灭这些人，这些支持者。党的成员陆续来到现场之后，大家都很关注，那今天网红馆长会不会再度现身啊？刚刚下午的时候3点半的时候已经抵达了，而且稍早待了大概半个小时之后就已经离开。好，在早上还没有现身的时候，其实就已经捐了物资啊，包括下午的时候在小草就是发生身体不适昏倒之后，他很担心大家因为太热，所以也送了饮料。不过我们聊到是说，他对于整场的现在目前司法的侦查进度，他觉得目前都还没有看到任何的证据，而且他也一再的强调说现在这边都是自发性的，他没有号召群众。那他刚刚也有聊到了自己的一些想法，包含的是说所谓的清白捍卫，这些都是重要的。不过我们在刚刚也接到了一个消息，就是彭正先现在最新的消息是，现在院方刚刚已经有说目前可以出院了，现在正在介乎要领药，领完药或许可能就已经接下来就是要回到北检这边。那接下来8点的家庭到底会是柯文哲还是彭正先会来率先开庭，现在都会在现场为您持续最新的消息。时间先还给彭内。赶快出来打我脸！我真的是怕在等，就到现在为止就没有东西啊，没有任何柯文哲收钱的东西嘛，没有。两个工作天了，请问什么证据拿出来，我们全部能看看。请检察官、法官把押他的证据给我们所有人看，让我们支持者赶快去，让阿管赶快进到。啊，对不起，我看错人。现在民进党也有人说我们在包围地检动员，我动到。你别够灵体的啦！你不去公立署啦，你去了说你扰乱司法。我不是民众党，我们没有动员，大家都自愿来的啦。哦，馆长也是自愿来的。说柯比在拖延，在等外面的小草大军集结，没人在拖延，也没什么大军集结，所有人都在等。你剪掉凭什么？他拿多少钱？我他妈1点半问到现在，他贪了多少钱？讲出来，你要这样压他。法官认为有就是有，就算没有收到任何的现金，没有任何的金流，但是他就认为他徒弟就可以压他。我们是法治国家吗？请检察官、法官把押他的证据给我们所有人看，让我们支持者赶快去，让阿管赶快进到。啊，对不起，我看错人，不好意思，我今天去真的看错人。原来柯文哲贪了3亿，原来检调找到3亿，在他家里面，在他老婆家里面。刚刚他们说什么？为什么要查木可呢？因为啊，金华城就是透过木可洗进去给柯文哲。哇，你今天要这样子就对了啦，连连看就对了啦，瞎不要乱连就对了啦。金华城2020年，木可公司成立2022年，你在拿哪一个朝代打哪一个朝代啊？你在问什么东西啊？没有证据，但是你还是有罪。侦查不公开，真的话，晚上政论节目就全公开啦。这是什么国家啊？然后会怎么羁押都讲啊，独立罪啊，虽然收不到钱，收不到证据啊。我说他，不是，我再听一次，人家讲什么？收不到证据。但是100%会压他，各位，我说你犯罪，你说证据呢？我认为有啊，我压你，你回去啊！你赶快出来打我脸！我真的是怕在等，就到现在为止就没有东西啊，没有任何柯文哲收钱的东西嘛，没有。两个工作天了，请问什么证据拿出来，我们全部能看看，支持者让他心碎嘛，这样你民进党才有票啊！这个太扯了，柯文哲真的是我看过政治人物里面最笨的那一个。我今天只要听到柯文哲真的。家里收出多少钱，他户头多了多少钱，是由金华城要流过去的。今天没话讲，我跟大家道歉，我也心碎。我跟他认识那么多年了，如果他是一个会收钱赚钱的人，他早就跟我提了啦。你们不是在办案，我觉得你们哦是在摧毁一个政党，是要把民众党灭掉。公平，司法要公平，相信清白，相信清白，公平正义。
先来审案，用媒体先来审这个案子，先用媒体来打压柯文哲的言行，用了两个礼拜。名嘴、媒体，然后我不知道是不是法院放消息出来，每一天呐、啊，这些名嘴啊，好像我们的检察官，好像我们的法官，比谁都懂案情，比谁都懂事情接下来该怎么做。结果他真的就发生了，大家有没有觉得？两个礼拜前到现在。现在是想先用媒体的力量洗掉柯文哲的支持者的声量，然后再用检察官这种乱七八糟办案的方式。我个人觉得哦，你们不是在办案，我觉得你们哦是在摧毁一个政党，是要把民众党灭掉。我常常在直播讲啊，在我的眼睛里面看啊，政治是一个很残酷的，它就是一个每天斗争的。你现在是觉得民众党不死你睡不着，是不是民进党？如果今天你们的主席、你们民进党的高官这样子征询了这么久，到底征询了什么东西？我再次讲，你们受得了吗？来，东西交出来，到底是要拿多少钱？我今天只要听到柯文哲真的家里收出多少钱，他户头多了多少钱是由金华城案流过去的。今天没话讲，我跟大家道歉。我也心碎，我们走了，没话说，我们不用浪费、哎、很热。我认识非常多的政治人物，我也曾经支持过非常多的政治人物。我今天为什么来到这里，是因为柯文哲真的是我看过政治人物里面最笨的那一个。虽然他的 IQ 很高，我跟他认识那么多年了，如果他是一个会收钱赚钱的人，他早就跟我提了啦。哦，馆长你怎么样啊？我们怎么样？他从来不提，他来就，大家知道吗？五分钟就，人就不见了。对。所以跟大家报告一下，虽然政论节目上对他有诸多的误解，跟天天在写故事说故事，但是我还是希望大家能相信他。那现在我们就等，希望。检察官，希望清德兄，希望民进党的，我认识这么多的立法委员，大家认识一场，你觉得这样干对吗？不对。再次，我还是感谢各位啦，愿意无偿的利用自己休假的时间，在现在一年比一年的，我刚来啊，我觉得真的。又让我想到去年的7月16号，哦，我又感动了。我再强调哦，我再跟法院、跟各位报告哦，各位晚上做政论节目的这些混蛋，我没有号召，我自己来的，各位也是自己来的。我刚刚也没有在社群上面号召任何人来，也请现在现场人我觉得太多了，哦，因为再满就要满到马路上去了。我请各位的支持者，或阿管，看到阿管的，现在看直播的，也请各位。休假在家里休息，哦，不要再往这边走了，因为现在人我看越来越多。刚刚我这边说要出发，也越来越多人要到现场，那这样可能会造成他们警察局的困扰。我们不要造成这些基层干部的困扰，他们相当辛苦。阿管是长期支持警察的人，哦，我绝对不会造成他们的任何负担。再次感谢各位，谢谢各位愿意来，在现在最小的党。最艰困的时刻，大家愿意站在这边相信他，谢谢各位，谢谢。好，我们看到柯文哲还在北检接受复讯，但他不只主张被违法逮捕，委由律师申请提审，党部也指控说检联乱翻动办公区是违法搜索。这些指控到底有没有道理，还是想要拖延时间呢？我们连线给记者洪诗晴，和律师有对谈，专业分析。诗晴。好，
观众，没有错，现在柯文哲深陷在金华城当中，每一个法律的攻防都可能会影响到最终结果。而我们知道的，在稍早的时候，原本柯文哲是委由律师来提出了提审，不过呢，整个提审的流程到了法院，院方认为整个逮捕的程序都是合法的，因此是裁定这个驳回。那我们今天就请到了上片各大的节目的律师刘伟廷律师，律师您好。你好，诗晴好，大家好。我们想要请律师来帮我们分析一下，说一般的民众可能不晓得什么叫做提审，那什么样的人有这样的条件可以来申请提审呢？好，首先第一个就是说，如果我们一般的人被受到司法单位，可能警方、检察官、调查局违法逮捕的时候，觉得自己被逮捕是一个违法的状态，那他希望能够放他的人身自由，他可以直接向法院来申请提审，来检验到底这个逮捕是合法还是违法。而法院呢，收到这个提审的申请，就必须在24小时内马上的去提审这个被告，然后来确认，如果发现他的逮捕是不合法的，司法单位的逮捕不合法，就要当庭释放这个被告。那当然，如果逮捕是合法的，那后面的强制处分程序就会继续的进行。哦，那现在看起来说是没有办法来当庭释放柯文哲嘛？不过现在外界都认为说呢，会不会这个法律攻防是想要拖时间吗？您怎么认为呢？好，首先当然我们申请提审最重要的是确认逮捕合法不合法嘛，所以对柯文哲的人身自由是一个很重要的。但是还有一个在我们律师的角度上更重要的地方是什么？申请提审以后，我们是可以申请阅卷的。大家知道侦查不公开，我们其实不会知道检察官到底手上有任何不利于被告的证据。但是，一旦申请了提审，检察官就必须揭露这些证据给他的辩护人、给他的律师看，律师就可以先做一些准备攻防。第一个，确认到底提审合法不合法；第二个，后面有可能进到所谓的申请羁押程序，而申请羁押程序就要来跟法官来做说明，说，他为什么不要被羁押？柯文哲为什么不适合被羁押？如果律师可以先看到检察官手上的证据，就可以更早来做准备。所以这个提审不是只是为了拖时间，而是让律师有更充分的防御的机会，所以它是一个非常重要的程序。哦，原来如此，真的是学到很多。不过我们也好奇啦，其实一开始我们在想说这提审有没有可能呢是最后是会被当庭释放的状况，我们也在猜想说会不会检察官在这时候就已经开好拘票了，有没有可能这柯文哲他当庭被释放之后，检察官就拿着拘票上门呢？您觉得？好，首先如果针对同一个案子，他已经申请提审，他不能够再用同一个案子的理由来拘提或申请拘提他，但是有这个可能性，例如说检察官拿另案的，例如说柯文哲可能还深陷其他案件，用其他案件为了要来拘捕柯文哲的理由，来对柯文哲以拘票的方式来拘提柯文哲，用别的案件来限制柯文哲的人身自由。而柯文哲如果认为另案来限制他人身自由也是不合法的，一样另案再申请提审，就会再申请第二个提审出来。哦，所以看来目前这个状况是不会成立的。不过呢，我们想要问了，就在稍早的时候，他的律师也强调说，他们会审慎的来评估是否要来继续提抗告。那么提抗告之后，可能会有什么样的结果呢？哦，这个抗告程序也非常重要。如果申请提审抗告，那就会到高等法院去，由高等法院来决定原本这个地方法院裁定驳回提审到底合法不合法。如果高等法院认为，原本地方法院裁定错了，他就将这个案件发回地方法院，地方法院再来决定到底逮捕合法不合法。我们跟各位观众说明，如果地方法院重新裁定认为逮捕不合法，必须再重新当庭释放柯文哲。而柯文哲在这段时间被检方的侦讯，所有的因为前面的违法逮捕所做的侦讯都因为毒素果实是不能够继续使用，变成是一个违法取证了。前面所讯问柯文哲的笔录就都变成违法不能使用，必须重新逮捕柯文哲，重新讯问柯文哲，这个重新讯问后合法的笔录才能够用。哇，那伟廷哥我很好奇哦，想问一下说这个重新再来过的这个流程一样是要在24小时之内吧？也就是柯文哲他在当庭遭到逮捕之后的24小时，检方这边就要做出结果吗？没错，如果说今天已经认为逮捕不合法，必须当庭释放柯文哲，所以也必须重新传唤柯文哲，或者用别的案件来申请拘提或者是逮捕柯文哲。那一旦实施这个强制处分，新的强制处分就必须在24小时内跑完这些审判的流程。那同样的，柯文哲也可以在新的逮捕过程重新申请提审。原来如此，好了，原来就可以知道说呢，其实现在律师团是沙盘推演，不只是希望说能够争取更多的机会来先阅卷之外，当然也是希望说最后这结果可以翻盘。那么有稍后有最多的法律分析，将持续锁定东森新闻，我们会有最新一步的报道。以上是现场最新。